台南安南区这栋大楼5楼走廊浓烟密布，消防人员全副武装破门进屋查看状况。据传，当时附近民众指称听到爆炸声响，而消防人员抵达查看，并随即用灭火器扑灭火势。所幸屋内当时没有人员受困，而消防员也随即进行排烟作业。邻居有听到爆炸声，那我们上楼查看之后，发现他的该住户的大门有明显的高温，经由热显判断之后有明显的高温，那我们立即研判里面应该有燃烧的状态，所以立即采用破门，并做后续的灭火处理。那灭火之后发现燃烧物为一台电动单车以及邻近的一些家具摆设。这场猪笼意外就发生在4号晚上6点多，台南安南区，现场燃烧面积约2平方公尺。消防员初判起火点疑似屋内一部电动脚踏车充电处起火，不过屋主供称电动脚踏车当时并非充电状态，究竟什么原因引发爆炸火势，还有待火调单位进一步厘清。